是的，噪音非常多，有时候呢，在严重时会危害大家的健康，所以需要降噪装置。那么，全球首间运用类比 IC 降噪技术的这间科技公司，其实就在台湾，采用的还是台积电12寸40奈米晶片。我们就带您一块来揭秘。 环境噪音充斥你我生活，想要精准抓到噪音凶手，就得派出这台声像仪。声学相机呢，它的一个频率范围呢，可以从10赫兹一直到10万赫兹。小到人耳听不见，大到伤害听力，全球第一间运用类比 IC 降噪技术的科技公司，首度在镜头前曝光。这个是台积电制造的12寸40奈米晶片，未来将运用在开放的降噪装置上。 一个个比硬币还小的晶片，就是绿芯科技降噪技术的秘密武器，但成本可是贵桑桑。大概都有贵到有2位数了，因为我来自于台积电，那所以我对台积电的一个制程、良率、品质、交期，我是很有信心的。坦言选择台积电代工，藏有私心。这小小晶片运用在装置上，已经能够至少降低噪音10个分贝。左边的话是没有开降噪的部分，那右边的话是降噪以后的结果。这就是晶片的位置。简单来说，就是透过降噪装置打出反向声波，来抵消噪音源的声幅。那下一代的呢，我们用到台积电28奈米，我们的目标就是要这样开放的环境，可以让噪音减少20分贝。 中原大学多年来研究，将智慧型噪音抑制装置运用在枕头上，解决民众打鼾痛点。要达到这个很好的声音降噪的话，一颗客制化的晶片有可能是需要的。海洋大学也针对船只水下震动与噪音进行降噪研究。 未来降噪装置不仅从工具机、耳机跨足家电、医疗等多个领域，更要靠着台积电晶片，让降噪技术持续发光发热。3立新闻女记者刘富慈新竹采访报道。